怎么了？想什么呢？没什么。哦，让我猜猜，是不是我要回军营了？有人舍不得我呀？我才没有呢，看花呢。哎，我给你带了礼物，给你带上。我眼光真不错。陆大哥，你要保重啊。好，会的。有点炸翻车了。怎么老是插不进去啊？我明明照着这地方插。你稍微往后一点，我懂了，你老往前。哦，好了好了。